这一次的速度确实要快了一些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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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呀呀呀呀呀！ 华婷婷过架之后，车身晃得很厉害。如果她不能及时稳住的话，上桥就很有危险。哎呀呀！但是还好，还好她稳住了，稳住了，坚持住。她既要速度慢，还要保持平衡，真的是太难控制了。只要过了一半。 心理状态就会不一样，不要太快，不要太快，保持平衡，保持住。这个时候千万不要紧张，也在慢慢加速。 快了，坚持住。 漂亮！漂亮！华婷婷本轮的成绩是26秒15，26秒15。 一个新的记录诞生了，就是今天，好日子。